小埋，为了加入你的组织，我和油渣今天已经开始了严格的自我改造。不过呢，书得一个字一个字看，气质得一点一点培养。但是我们的决心呢，非常坚定了。你看，能不能先带着我们玩起来，别耽误时间嘛？先玩起来，也不是不行。那我们玩一个经常玩的，看你能不能和我们玩到一起。好好好，我这么随和，上到99，下到高会子，全是好朋友。这个游戏，你跟得上，我就带你一起玩。走着。这个游戏很简单，读诗，弹琴。读关于你乐器的诗，弹这首诗想表达的意。我们把这个游戏叫情操。那，开始喽。几年调弄七弦丝，圆画分工十指之，全蹦幽音在十底，松寒细韵在双枝。晚唐方干听断楚时弹琴。美人对我爱无限，尘埃无尽心悄然，古道有情初相处，千珠关灯入寒雨。为音物五弦行，古调和人诗，初闻满座惊，罗盘珠粒粒，腰佩玉铮铮，是一音律改，其实息息相。白居易和令狐仆叶小颖听阮咸。